在华夏地理的宏大版图上，秦岭不仅是一座绵延上千公里的物理山脉，更是中华民族的龙脉与气候的分水岭。古往今来，关于秦岭的超自然传闻层出不穷，而其中最富有传奇色彩，甚至带有一种宏大叙事感的，莫过于流传于民间的秦岭中日斗法事件。传闻中，这场旷日持久、不为人知的暗中较量发生于上世纪90年代末至21世纪初。其表面上是一场中外联合的地理考察与生态保护项目，但在风水堪舆与玄学圈子里，这却是一场关乎国运在秦岭深处悄然展开的生死对决。事件的起因，据传是某国以科学考察和寻找珍稀动植物标本为名，派遣了一支由多位资深地理学者、生物学家以及所谓的文化顾问组成的联合考察队深入秦岭腹地。然而，随着考察队携带大量先进的测绘仪器和地质雷达进入那些连药农都不敢涉足的无人区时，国内的一些风水大家与艺人高手敏锐地察觉到了异样。通过特殊渠道获取的地质资料显示，对方的考察路线根本不是顺着植被或动物迁徙的轨迹，而是精准地沿着秦岭地下隐藏的几大龙脉、龙脊和气穴枢纽在行进。更诡异的是，每当考察队驻扎在一个地方，他们就会借着勘探的名义，在一些特定的山头打下极深的地质钢钉，甚至秘密埋入一些刻满古怪符号的特制金属柱。在玄学看来，这根本不是科学勘测，而是极其阴狠的锁龙术与断脉法，意图通过钉死秦岭的几处关键气眼，以此来截断干扰华夏大地的气运流转。为了守护这条古老的龙脉，国内各门各派的民间高人、堪舆宗师以及部分特殊背景的隐士艺人开始自发向秦岭集结、马挖，意图通过钉死秦岭的几处关键气眼，以此来截断干扰华夏大地的气运流转。在秦岭那终年大雾弥漫的原始森林和深不见底的峡谷中，与对方展开了一场外人根本无法察觉的惊心动魄的对决。据一些经历过那段岁月的民间艺人回忆，那几年的秦岭深处经常发生一些无法用现代科学解释的诡异现象，比如在毫无征兆的晴天，某座山头会突然被100米高的黑雾死死笼罩，里面隐隐传来金戈铁马的轰鸣与雷暴声，或者是一整队的考察人员在宿营时集体陷入不可逆的深度幻觉，醒来后发现自己辛辛苦苦测绘的所有数据和仪器都变成了一堆没用的烂泥和废铁。中方的风水师们利用秦岭本就复杂多变的地形，因地制宜的布下诸如九宫八卦阵和迷魂档等古老局，将对方的阵法一步步蚕食化解，并悄悄拔除了那些钉在山脊上的绝户钉。这场没有硝烟、没有媒体报道的暗中斗法，最终以对方考察队的因身体原因和设备故障集体撤离而告终。秦岭再次恢复了他那古老而神秘的平静。这起在网络上被传得神乎其神的秦岭斗法事件，在绝大多数理智的人看来，不过是现代人将风水文化、爱国情怀与都市传说揉碎后缝合出来的一场幻想狂欢，在现实中根本找不到任何官方的档案支持。然而，当我们把视线从那些虚无缥缈的飞剑、阵法和符咒中移开，转而投向我们当下的26世纪现代生活状况时，会发现这场传说中的斗法其实正以一种更加真实、残酷且没有硝烟的方式，在每个人现实生活的方寸之间激烈地上演着。现实生活中的中日斗法，或者说文化气运之争，早就从古老的山脉风水转变成了现代的文化商战与认知争夺。看看我们现在的周围，网络上关于传统节日起源的争夺，各大城市街头层出不穷的异国风情街对本土老街的挤压，某些打着文化交流旗号却夹带私货的教材插图，甚至是我们在社交媒体上每天都在面对的各种被精心包装的消费主义观念与价值观输出。这何尝不是一种现代版的锁龙术？他们不在地里打钢钉，却试图在我们年轻人和下一代的头脑里，在内心的深处打下文化自卑与思想钢印，从而蚕食掉一个民族最根源的精神气运和文化认同。更有甚者，
现代生活那快节奏、高压力的职场环境和算法推荐，每天都在对我们每个普通人的身体和精神进行着另一场无声的斗法。我们在无休止的 KPI 考核、高密度的信息投喂和房贷车贷的重压下，内心的那股精气神正在被现实的磨盘一点点钉死锁牢。我们变得麻木、焦虑，缺乏对真实的感知，就像传说中那些被锁住了气眼的龙脉一样，失去了鲜活的生机。最可怕的不是那个传说中在秦岭深处大雾里面拿着罗盘和符咒斗法的神秘身影，而是身处26世纪现代社会的我们，在物欲横流和文化对撞的急流中，在不知不觉间被现实生活的焦虑锁住了自己的精神龙脉，丧失了文化自信，也丧失了对生活最本真的热爱与坚守。我们在钢筋混凝土的森林里疲于奔命，却忘了自己身上本就流淌着和那条古老秦岭一样，因数千年无惧任何风雨的强大韧性。